未来，它是一个全新的世界，你一定要好好活下去，去看看它。狼窝里来，这辈子注定吃人肉，喝人血，就算死，下地狱都还是一头狼，入不了你们的人道。就算是你放下过去，也能重新活过。吴志国还真是活阎王，明明锁得死死的，怎么就跑出来？不，他不是活阎王，他是真武士。他一共杀了多少人？16个人。我本来应该是第17个。小梦如雾，生如逆旅，思妻小别。常意相聚时，无悲伤，无怨恨，珍重再珍重，宁欲诀别。道佐，这一份假的是要给顾小梦的，不然王处长还有什么别的想法吗？啊，我就是担心啊，我担心顾小梦绝不会相信。李宁玉最后受审，还是顾小梦举证的。无论如何，李宁玉也不会写出“勿悲伤，不怨恨”这样2句话吧？我就是要让他不相信。如果顾小梦对李宁玉的指控纯属诬陷，而且他自己就是老拐的话，突然接到这样一封不合情理的遗书，一定十分害怕。而李宁玉这个密码天才，完全有可能在看似平常的几句话里埋下杀机，服下他的死亡陷阱。那就是说，大佐您还是觉得顾小梦有可疑之处？哎，王处长，说话要小心。不是我还觉得，是你们张司令亲口告诉我，顾小梦确有嫌疑的。5个人死了3个，吴志国也就剩下半条命。唯一一个囫囵个的顾小梦，你还是早点把他放了吧。他那个富豪父亲可是把鸡鸣寺和军部所有的关系都跑遍了。如果这个顾传王一直无动于衷，我反倒觉得他有些可疑了。给我施加压力，让我赶快放人，这很正常。不过，传出来的那些风声，就太不正常了。都说求庄捉鬼只是个幌子，真实的目的是要瓦解汪主席的情报系统。你好好想一想吧，彭处长。整个杭州，算上你们汪主席的半壁江山，除了这个杀人不见血、取财不伸手的顾传王顾副会长以外，谁还有这样的心思，能够布下这样杀机四伏的风声？谁还有如此的能量，能将这道风声传到军部的最高层，甚至鸡鸣寺的那些人耳朵里？可如果他只是想救女儿呢？
就算爱女心切，也只是给汪精卫打几个电话的功夫，何必要布下这样的杀局呢？愚公移山，精卫填海这8个字如果传出去，不光我现在查不了老鬼，就算今后汪精卫的半壁江山里出了什么鬼，我们特务机关也就不便再插手了。除了共产党，谁还能如此处心积虑？军部高层、松井司令、情报部，还有你们鸡鸣寺一尊又一尊的大神都被他请来压我。如此神通广大的人物，如果他都是共产党，那这简直可以称得上远东第1大间谍案了吧？是，还是大佐您看得透想得远。那我现在就把遗书给顾小梦送过去。不必了吧？李宁玉临死前给顾上尉留下了一封遗书。死者为大，为了尊重他的遗愿，我亲自来，把这封遗书交给顾上尉。不必了，他李宁玉显出鬼影，就是被我发现的。这遗书里，恐怕全都是诅咒我的话。是诅咒还是宽恕，看了就知道了。顾上尉是不敢看吗？小梦如雾，生如逆旅，死即小别。长忆相聚时，勿悲伤，不怨恨。珍重，再珍重。这什么意思？人之将死，其言也善吗？我倒是认为更多的是鸟之将死，其鸣也哀吧。遗书上有一幅画，应该是有深意，它是不是能让顾上尉想起点什么，或是对你和李宁玉都具有更特殊的意义呢？没有，什么都没有。顾上尉从遗书当中看出了点什么？他李宁玉绝对不会平白无故的给我留下一封遗书，更画着奇怪的画，所以里面一定藏着什么。好一个李宁玉，他可真狠毒。怎么了？这看似随便乱画的水波纹，其实是摩斯密码。密电内容：都说李宁玉是天才，我今天才发现，顾上尉才是真正的天才。大佐您过奖了。生在乱世，这天才都短命。
我宁愿做一个长命百岁的蠢材。不，智慧就像爱情一样，终究是遮盖不住的。那现在，顾上尉是不是可以告诉我，你是怎么从这幅画当中看出暗藏的玄机呢？大佐，您看，这短波纹是滴，长波纹是搭，这中间的空隙是句逗。而且，他李宁玉是被我咬出来的，他一定会报复我。这遗书里写了“勿悲伤，不怨恨”，说的好像自己心甘情愿的死去，就是为了保我活着。如果这话里再藏有什么情报、爱语，被大佐您发现，您会怎么想？您会想他是牺牲自己来保住我是他的同党啊。照这么推测的话，他怎么就能肯定我一定能看出这幅画里暗藏的玄机呢？就像现在，不正是顾上尉才看破的吗？人生就是一场赌局，而他李宁玉就是最危险的赌徒。可是最后这一局，他还是输了。顾上尉，你应该很快就可以回家了。结案了，终于结案了。大佐，相关材料我都已经报上去了。还真是机关算尽太聪明，反误了青青的性命。这个李明玉，如果他不是临死之前还要算计顾小梦，咱们可能还真抓不住他的破绽。这回好了，真凭实据在手，终于赶在松井司令限定的时间之前结案了。王处长真的以为藏在那幅画中的那些摩尔斯码就是让老鬼显形的真凭实据吗？大佐，您不也是这么向松井司令汇报的吗？是啊，就按王处长说的吧，结案。那顾小梦放了他。既然已经确认李宁玉是老鬼，那这顾传王的千金也该让人家回家了吧？而且，我想让王处长亲自去向他宣布这一消息，就算作为王处长救我一命的报答吧。不敢，多谢大佐。小梦，收拾好了吗？案都已经结了啊，一会儿就送你回家。我今天要和另外一个人一起回去。谁呀？啊，吴志国也死了。李宁玉死了之后，他居然袭击了龙川大佐，啊，他打的。李宁玉死了，吴志国肯定活不了。我说的是另外一个人。谁呀？
刘宗林，他应该还被你关在西楼的地下室吧？今天，我要和他一起回去。太晚了，他也死了。你说什么？我那些手下下手有点没轻没重的，他身子不由控。你们不过是要捉住老鬼，为什么要杀掉那么多人？金生火白小年已经被你们误杀了，而他跟这场球庄捉鬼一点关系都没有，为什么要杀了他？因为我要救你。一个戏子手上怎么会有练枪留下来的痕迹？所以他根本就不是什么欺骗富家千金吃软饭的小白脸。当然，我是这么向龙川大佐说的。救我？那他是什么人？共产党。不过你不用害怕，他是朝鲜共产党，而且已经叛变了。这个刘宗林我已经调查过了，原名李志贤，母亲是中国人，父亲是朝鲜的教书匠。7年前参加了朝鲜共产党，共产国际宣布解散朝鲜共产党之后，他就流亡到了中国。表面上以演文明戏做幌子，暗地里却同时与苏共还有中统都有接触。他和那个金圣贤一样，都是在黑市上买卖情报的掮客。如果龙川大佐知道他的另外一个身份，还会这么轻易的让你走出球庄吗？所以刘宗林必须得死，你才能活。王处长，你跟我说这么多，是打算要挟我吗？如果想要挟你，我就说你是老鬼的同党了。李宁玉，一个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机的密码天才，怎么会在自己人生的最后一场赌局里，用上这么简单的摩斯密码？他是要传递情报，如果他用很复杂的密码传递出去，别人看不懂，不就功亏一篑了吗？李宁玉的那封遗书不是给你的，而是给她的假丈夫亲哥哥潘汉卿。如果密码真是李宁玉设计的，那不就大大的增加了潘汉卿的危险吗？为了这个哥哥，他敢冒着被徐恩曾追杀的风险，整整做了5年的假夫妻。他怎么会在自己死后，为潘汉卿挖下这么大一个陷阱？王处长现在跟我说这么多，是什么意思？要么话是假的，你伪造的；要么就是你和李宁玉串通在一起做了一个局。不管是哪一个答案，如果龙川大佐想明白了，你都绝不可能活着离开球庄。还有，你要知道，龙川大佐已经对你的父亲起了疑心。好，王处长，那你就向龙川大佐去告发我吧，就说这都是我和李宁玉串通好的。不过，你要好好想一想，怎么跟大佐解释，这封遗书是给潘汉卿的，又怎么会到我手里？我们又怎么串通？我是得好好想想。那你好好想吧。对了，还有一件事情，我很感兴趣。我相信龙川肥原也非常感兴趣。什么事儿？吴志国他被五花大绑的绑在地牢里，他是怎么挣脱了铁链，杀了守卫，还差点杀了龙川大佐和您呢？先生，这样一调整，不就成了中国时间了吗？啊，这不是中国的时间，这是25年前小梦出生的时间。哎，先生，先生您没事吧？
老了。哎，车修好了吗？先生要出去，我这就去叫老李。啊不，我自己开车去。可是先生，按照纪律，您……我这次出去，不是去执行他戴局长的任务，我是作为一个父亲，去接自己的女儿回家。求征一日，世上千年。顾上尉就像贵国神话传说里误入神仙山中观棋的樵夫，现在大局已定，可以重返人间了，应该高兴些才对啊。我倒不觉得我像是丢了斧子的樵夫，我倒像是希腊神话里误闯入冥界的忒修斯。忒修斯，忒修斯最后不也返回人间了吗？如果顾上尉是忒修斯，那我真的想知道那个胆大包天陪着你闯入冥界的伙伴又是谁呢？大佐，您别跟我说笑了，您不是来送行的，是来搜身的吧？您是要亲自来吗？不，顾上尉的嫌疑已经完全排除了。我确实是来送行的。那就谢谢大佐了。那是李上校的钱包吗？进球庄之前，我向顾先生借了50美元，竟然不小心在这里弄丢了，我只能这样东拼西凑，还给你的父亲吧。没错，他送我的。可以看看吗？这钱，我的，真有意思。顾上尉出身富贵之家，囊中之物这么驳杂呀？这还不是拜贵司令部战时经济政策影响，大餐厅不收储备票，小摊贩不收美金，跑一个百货大楼需要凑齐4国银行。大佐要怀疑的话，那你拿去。啊，不，顾上尉请收好。顾上尉，请让我来吧。大佐，如果您有什么怀疑的话，剪开来看看。顾上尉说笑了，来，请。顾上尉，一路平安。车已经备好了，走吧。
时候，就要仰仗吴大队的手段了。我们大家不能没有你啊！哪怕是逃出虹口，江湖路上风浪还大，有你在，大家都安心。你怎么想的？劫人抢船，从这条船上逃出去，就跟你吃饭喝酒、打牌吹牛那么容易吗？可惜了吴大队一把好牌呀！你用我的笔迹写了这张纸条，你要陷害我，你是要把我像第二个吴志国那样推出去吗？我是要救你。你要干什么？我要去举报你。好啊，你去举报我吧。就凭这张纸条，龙川飞跃只会怀疑你。你到底想干嘛？我要让你活着出去。让我活着？就靠这张纸条？你想想，在我们5个人当中，只有你一个人没有被重点调查过。一个从来没有被怀疑过的人，一定不会轻易从龙川飞跃的排查中脱身的。所以我一定要陷害你，再留下线索证明你不是老鬼，他们才会放过你。我为什么要相信你？因为我是你的御姐，因为我一直保护着你。收起你的大小姐脾气吧，生死攸关，再大的傲气也别对着枪口使。你记住，一处一错是动机问题，多处一错是技术问题。知道谍报工作的职业生命是什么吗？是牺牲，因为这样才可以无所畏惧。玉姐，我们再想想办法。就像你说的，我们是战友，我们可以彼此掩护，而且我父亲也会竭尽全力来救我，说不定我们2个都可以活着出去的。好，我答应。小梦，再见。顾长伟，牢里边有个死规矩，恐怕你不知道。一会儿出了这扇门，千万别回头，要不然恐怕一辈子都走不出去。多谢王处长提醒。人生如赌局，生死未定输赢。世事似赌债，早晚终要偿还。
见天日，恍如隔世了。王处长，你让我想起一个人。谁呀？金生火，金处长。这人情债的高利贷，你讨起来跟他一模一样，只是没他来的那么透彻大方。再透彻大方，也死在酒庄里了。我进机要处的第1天，金处长就教我，说一旦踏入这一行，这一辈子都像在密码船一样，不死不休。王处长，咱们都是谍报人员，球庄即是小人生，人生即是大球庄，哪来的什么重见天日啊？所以，谁也救不了谁，谁也别卖谁的人情。今天是我顾小梦走出球庄，说不定明天就是你王田香走进球庄。王八蛋，你会不会开车？小梦，爸爸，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呢。回家，爸爸带你回家。顾会长是吧？鄙人特务处处长王田香。王处长，我已经出了球庄，不再受你的监视了。你还有什么要问的吗？没有，就是好奇，怎么那么巧？一定是龙川大佐提前打电话通知您了吧？我不认识什么龙川大佐，也没有接到任何的电话通知。顾小梦是我的女儿，父女之间心有灵犀。王处长，还有什么疑问吗？没有。上车。小梦回来了。小梦，你没受什么苦吧？小梦，要不我给你做点吃的。我想一个人待会儿。走吧。先生，要不我去？就让他自己有这么一会儿吧。大佐，已经彻查过好几遍了，真的就没有夹带？李宁玉的遗书是写给潘汉卿的，那潘汉卿肯定是他的同党了。那又怎么样？这个叫青灯的特工不是把你的一大队人马甩在了盥洗室，查了这么久，也毫无音讯。你能抓住他吗？我是说，既是同党，又是妹妹，大佐，把李宁玉的尸体
给亮出来，你害怕他不出现吗？不对，我这办法不合适吗？报告，进来。太惨了。大佐，发生什么事了？安汉卿40分钟之前回到了他跟李宁玉的那个家。大佐，我这就带人把他抓回来，严刑拷打，一定救出那个老枪。你真的认为你能审讯出老枪的真实身份吗？那现在怎么办？啊，所有东西都带上吗？奇怪，我总觉得少了点什么。